我现在在合肥的瑶海区啊，这都是大货车、客车啊。这个瑶海区呢，就说属于那种工业区啊，就像哇，好多灰，我们看不见，它的天还挺蓝的，但是还是很多灰啊。然后这边是一个公园，叫做生态公园，合肥生态公园。然后我要去坐地铁去出门走一走。我刚刚把那个信用卡领到了。好像这边封上了吗？这边公园也封上了。然后那前面有一个地铁站。哦，现在坐地铁不知道什么样的，好像要出示健康证，好像那个健康码。现在我们地铁修了3条了，合肥地铁修了3条，然后这是第3条。这灰的非常大。这地上一块一块的都是大客车压的。哎，他这不给下吗？我看你们这跟封上的一样。这灰的真的非常多啊，灰，这灰尘。我以前就害怕来这边，就是灰头土脸的回去。哎，封上了。哦，可以。竹丝滩站可以进。无障碍电梯。这个广告牌都没有了。这是新的地铁站。下去吧。这个就像这个我们的地铁这个标志，你看特别搞笑，你看就像一个人，就像一个人蹲在那个裤裆下面，你看，就特别搞笑。当时这个图标出来的时候，你看，就是一个人，是一个眼睛，这嘴巴很开心的嘴巴，这是一个腿，就特别搞笑啊。哦。哎呀，这边不能过，我从那边过是吧？从那边，美丽合肥是我家。是要量体温吗？哇塞！好，
在这边是吧？对，左边的。扫一下安康码。好，我这个登录成功，安康码。要量体温，要量体温呀！他们都穿的那种防护服啊，这是刷卡，还有22块9，27块9。请握扶手，不要倚靠，不要看手机，注意安全。这是我们的公交卡，怎么还有银联的标志？我不知道。我用了，我买了这个买几年了，好像买了大概5年了吧。我要换成1号线，在这边坐。开往幸福吧。这个3号线还挺长的一条线，幸福吧。开往幸福吧方向的列车即将进站，请勿靠近屏蔽门，请抬头候车，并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空隙。The train for 幸福吧 is coming. Please get away from the screen doors. Leave behind the yellow line and leave the platform gap. 车上人不是很多啊。很干净，很冷清。我要坐到这是主4站火车站，坐一站下了。火车站，然后在长环、光明路、北大店、包公园，坐包公园。合肥南站在这边，转1号线。冷清清。本次列车终点站幸福吧，下一站合肥火车站，去往合肥火车站。合肥汽车客运。我到我那住的地方，我到郑和就可以了。幸福吧。The next stop is 合肥 railway station. Please get ready for the 再等一站，我就要坐那个转车，转1号线，转1号线火车站，从转1号线能够坐到包公园。我用 GoPro 拍的，哎呀，累了。冷清清，空空荡荡。
这个收音不是很好，这个麦。GoPro肉收音不是很好。合肥火车站到了，请从列车前进方向左侧车门下车。本站可换乘轨道交通1号线。We arriving at Hefei Railway Station. Please leave from the left side. You can transfer to line 1. 有需要的乘客，请使用垂直电梯或楼梯。Dear passengers, if you have large luggage, 1号线往这边走。 please take the elevator or stairs instead. 哦，这边。哼。1号线换乘。开往九台北方向的列车即将进站，请勿靠近屏蔽门，请排队候车。啊，GoPro说声就是差。好，地铁来了。Please mount up and mind the gate between the train and platform. 各位乘客请注意，请勿携带大件行李、大乘有需要的乘客。好，就开到这吧。